送领导、送长辈、送朋友、送礼，我选木村生活。送心意健康礼更要选好松贝。木村生活8年来专注高品质川贝，建立了源头的客户终端直营销售渠道。我公司形成了完整的松贝采集、收售体系，让客户更有品质保障的享用川贝。零添加、自然晾晒、纯正滋味的松贝是值得选择的。送礼送的不是礼，而是一份品质，一份用心。